前卫建筑设计象征时间与空间的蒙太奇，这里是新北市花了十一年打造国家电影中心，里头两座影厅是国内目前最高规格，将近提供了在第一期工程有一公顷，将近60亿，以及主体工程跟视窗有4亿440万，然后我们自己把它盖起来。新北市砸重金扶植台湾电影，而这占地超过一公顷基地，未来也会交棒给文化部经营。市长侯友宜也向文化部喊话，希望能把新北协拍中心整合进去。那未来国家电影及视听文化中心会交棒，让文化部来经营，我们也跟行政院以及跟文化部来做一个讨论。我们协拍中心如果能够在国家电影文化中心里面坐落，同时一起带动电影文化的发展最好。历经三任台北县长，两任新北市长，国家电影中心正式完工，也终于完成当年那个要给电影人一个家的温馨承诺。因为是新北市综合报道。